夢內相擁一剎，就算感動。現實可惜經已結上冰封，誰奢想一生都抱緊，至少一刻快感，亦當緣分。夜半再相見，迷霧裏繾倦，長夜夢中有過動魄迷人片段，沒法再相見，一醒了完全逆轉，就似夢裡面熾熱愛海變冰川，沉睡中的主角怎會怕寂寞？童話中的主角100年躺臥，埋咗心底的愛慕。如果跟你透露，其實也只是虛無。如現實中只可以獨個妄想不幼稚，寧願繼續沉睡甜夢裏，永遠一對，不管它真真假假。